好了，先搭帐，下一个人搭帐也是我一个人。那我先去尿尿。不对，我刚说搭帐是我一个人，可是平常开车也是我在开，食材也是我在准备，饭也是我在煮，然后行李也是我在整理。那其实平常我好像就是单人露营突破盲场，今天就来看看究竟平常谁才是拖油瓶。喂，可是我帐篷我要搭哪里？好，好是哪里？搭在这好吗？不要。搭在哪？搭在哪？我真的想要面溪这边，你们看，前面就是溪，还是要后面这边就是有个山壁，靠山还是面溪？我决定丢铜板，丢铜板决定，就是数字面溪，人头靠山，来咯。好，面溪就这么决定了。那为什么我不在10分钟前就直接先投铜板呢？在那边，好，就是你了，神奇宝贝。搭帐，大家不要误会，今天就真的只有我们不会想说什么过10分钟啊，过5分钟 King 会不会就出现？不会，他在家里乖乖的上班，乖乖的当社畜。所以大家今天 today 真的就只有我 single， 我 only one， 我一个人而已。我今天不叫邦尼，我今天叫丹尼。Danny， 单线任务开始。是不是肚子好饿？搭帐。哇，这个。老板，可以真的是搭帐了。哦，一个人录这个 YouTube 真的是就麻烦啊！这一个GoPro一定安尼开来开去，开来开去，开来开去，神奇抱怨，家己咧选掉了。这边帮我剪掉，我重来。啊，拉链拉开了，拉开了。好吗？哇，我完成了。水哦。这一张行军床呢，在上一次开箱之后就没再搭过喽。会不会再犯下上次的错误 ？I don't know。最重要的环节，我银珠白痴哦，在这里啊！谁给我藏起来？上一次就是在这个装骨架的环节呢，支离破碎。反正如果等下失败，就把它剪掉，好吗？是这样，不是这样，好像不是。哇，这整个支架已经就不知道转到他自己都晕了吧？哦，这样啊，哦，听到那个咔啦的声音了。哦，有我 feel， 我 feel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可以的。对了啦。不是装成这样，也是处理。好饿，真好饿。插香的环节了。好累哦！
我有行军床了，我还要搭椅子吗？好啦。怎样？什么？嘘嘘咪咪。每次用这个骨架都有一种双节棍的感觉。我想李小龙如果还在的话，他应该会很喜欢这个设计。又知道了，好饿，我好饿。哦，先坐一下。啊，能坐不要站。原来单人露营就是这样子清幽。Kim， 你有听到吗？事隔2年后，我又再回来熊老大露营区，印象很深刻的是它路况好，环境啊、设备啊，我们那时候录了就很喜欢。我昨天才又去看，它 Google 仍然在4.8颗星，维持得很好呢。那也不然稍微给大家看一下露营区好了啦，不可能熊老大那么热门的我还要在这边多嘴，也不可能我今天都已经是丹尼了，然后我还要介绍营区。这边就是熊老大的入口，然后一进来2间坐室、2间蹲室、3间淋浴跟一个冷冻冷藏。好，介绍完了。靠近西边的那个出入口啊，那边是 A 区，然后这边是 B 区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完全跟西边无关的一个独立小包区是 C 区的样子。以上介绍完。然后又有溪边，小朋友可以下去玩水。想看我们玩水的画面的话，可以看一下2年前的熊老大的影片。我今天是没有要下水的意愿哈。我觉得可以2年，然后选择熊老大当我的单人露营的首露，我觉得很棒。你们现在听的声音不是楼后声啊，是溪边的那个水声，很舒服。楼后声，这个放哪边？还是就放这样？喂，好舒服哦，好适合睡个午觉哦。睡个午觉。我现在要弄一个，现在是几点？哦，3点半了哎，因为我今天一整天都还没吃东西哎，凶屁！跟大家分享这个直接给我的日本丁丁，它就是会有那个洗香毛吗？对，天然的香毛油，而且它就盖盖子，然后就倒盖10分钟还10秒钟，10秒哇，10秒跟10分钟差很多，倒盖10秒钟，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然后再打开，这样放着就可以驱蚊。天啊，你要 Magic， 但目前我是蛮相信它的，因为的确我每次打开它的时候就没有蚊子。哇，我现在想到，如果是换成 Kim 自己来单人露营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卡斯炉有没有办法自己开，真是令人担忧。跟大家讲，我带超多零食饼干的。然后昨天我在整理行李的时候 ，Kim 就说：“请问你是要去单人露营，还是你要去户外教学？”看，饼干我要省着吃。还有晚上，我的单人露营还很长。现在泡个麦片。我真的好饿哦！一直听得到吸水声，很舒服呢。你们知道吗？昨天还下大雨，下到那种我看气象报道，我不敢相信我今天来单人露营会是有好天气的那种大雨，因为下到半夜都还在下。然后我今天一起床，哇，看来今天不单人露营不行了。其实我今天会单人露营，其实是我一直都很想要挑战的事情，就这么刚好，今天跟明天就刚好被老板放假啊，反正是我就突然有空啦，那就择日就不如撞日啦。而且平常2个人露营也是搞得像我在单人露营一样啊。来了，下麦片喽。这是我今天的第一餐耶，我真的有在露营的感觉。然后我今天刻意不喝咖啡，想说要让自己晚上好睡一点。我等一下发现去这个营区跑个3圈，开始跳绳还是什么的。远方的路友人很好哦，他刚刚还跟我说，如果有什么要帮忙的，可以跟他说。可以借我10万吗？喂，应该是不是这种帮忙？我刚看到西边有人在钓鱼，来看看。人呢？掉不见了。我刚看到是人吗？我很满意我今天的布置，看来 Kim 你已经无用武之地喽。我想要找个地方晒晒太阳，怎么很像老人啊？
推我去晒太阳哦。走喽，一起去晒太阳吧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还是你们根本就不想晒太阳？想要一边晒太阳一边写速读。我其实蛮喜欢，也蛮常有空的时候就自己写速读。喜欢到我朋友去日本的时候，他们买给我的欧米亚给是一本速读。他们是没有别的东西可以送我的吗？喂，哦，就这里，就这里，这样哎，哇，舒服啊！耶，完成了！我刚写到一半，想说怎么背后开始发凉，原来是太阳渐渐的在逐渐移动它的脚步，我也跟着起身，把我的椅子继续移动到有太阳的脚步。你们看我椅子上有一只金龟子，应该是金龟子吧？它壳超美的哎。我是想要先煎个节瓜来吃嘞，叠字。我的节瓜喜欢切有厚度一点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子煎会比较 juicy。切大概1公分到1.5公分，哦，很精准的，有没有这个公分数？哇！可以，我要开动了。蛋就是蛋。哦，哦，哦哦！自己在自己掌声鼓励。啊，好看！好烫！原本好像没有很饿，想说先煎个节瓜来吃一吃，结果吃了，开胃。好像等下可以开始做大阪烧了。大阪烧我也没做过，今天是我第一次做，不知道会不会成功。我是圆形食物，也是圆形食物。蛋也是圆形的，圆形食物。我煎出一个笑脸哎！一转眼，我的圆形食物就要被我吃完了。我家这个大阪烧也是圆形的，今天整个是个圆形食物套餐。平常都2个人露营，然后2个人吃饭，那1个人突然觉得好安静哦，少1个人在旁边那边吵。最后一个，我真是好棒！星星点灯，哦。怎么样？有啦！这菜给我乱飞哎！你们不要冲动！筷子你不要也来乱啊！怎么都给我在砧板外面，是在搞什么？会不会失败啊？边炒高丽菜，我是给它切这样，就是这个大小啦。我第一次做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会成功还是失败。没关系，失败为成功之母，我们就是要先多经历几次，要先有开始，才会有最后迎来成功的结果。一个大阪烧，废话那么多，好，我现在来调它的那个粉。突然变好冷哦，先粉火，再煮饭。好。那个声音我不喜欢。先这样。今天是我第一次自己粉火，希望粉得起来。目前的火是来自于火种，还不是我的木头。好像粉起来了，有了。那我就可以继续被粉火耽误的大阪烧了。这样子的粉够吗？我也不知道这个分量，因为我是第一次做，就是随心所欲。我的火停了，我先撒一点盐巴，好。
有就好。啊，还要加一颗蛋呢，差点忘记。一点葱花下去。哦呦，我的火又灭了啦！终于要来煎我的大阪烧了，可是我现在好想尿尿哦。啊，我的火又灭了。单人露营真好玩，加油！哎，我自己也要加油。我等下塑形一下，塑形一下。铺上我的肉，哎，不是我的肉，是我买的肉。好可爱哦！我要来把它翻面啊，很难呢，很难呢，可以吗？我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。哇！你们看，超美的这个颜色。先不管好不好吃，至少我已经翻成功了。天哪！要再翻面 again， 压力山大哎，来咯，可以吧？我可以的，相信自己。哇，天哪，这是一个脆皮猪哎，超水的！我的帮大厨之路又更进一步了，自己讲。我跟大家讲，这个诀窍就是真的持续的用小火慢煎，哎，已经开始可以教人了，哇哦！再来就是精华中的精华，精髓中的精髓，划重点的划重点。大阪烧酱，好，我一个人都得自嗨，很尴尬，好吗？哇，看起来很普通哎，我在全联买的大烧酱，大阪烧酱，来喽。哎，哦，不好意思，我没开。这就是大阪烧酱哦。甜甜的。哎，这个酱可以。哇，有没有看起来很厉害的？是吧？哇！不可能，我已经太佩服我自己了。我跟大家这个卖相就先给过。哎，等一下，还有一个啦！精彩的总是留在压轴。来了，大家，你们的掌声可以准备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然你这样子我很尴尬。出来！天哪！拍手啊，各位！好开心哦！我已经不管好不好吃，我都一定会说好吃。好烫，好烫啊！2个字，非常好吃。我看一下到底是谁的功劳。哎，我真的是要颁发一个最佳合作奖，就是大阪烧酱跟美乃滋搭配起来就是酸酸甜甜的，超好吃。最佳口感奖就是高丽菜，然后猪肉就是画龙点睛，好好吃。我的火又灭了，好好吃。我现在这火很不争气耶，这个火气死我了！加油好吗？请让我知道我不是一定要有 Kim 我才生存得下去，可以吗？然后现在要怎样？争气点！我的火终于焚起来了，它就是不能让我分心，因为我刚刚是一手拿着煎盘，然后一手拿着我的火机在那边，然后它就给我时不时就给我灭掉。然后现在好，我大阪烧已经搞好了，它就是要我专心一心一意的，就是处理它，真的是很任性，焚起来了啦！好，真的是火大。哎 ，Kim 有没有看到？我没有你，我也是会生火的哦。可是你没有我。你有办法自己煮饭吗？我就问你，这几天下班回家你都要吃什么？吃泡面吗？那就是祝你身体健康喽。
祝我的单人首录成功。你们干杯，我随意。吃完了，觉得这样子很安静，也很疗愈。我觉得，因为平常都2个人，然后今天突然是我1个人，什么事情真的就是要完全都要靠自己，就变得时间过得比平常2个人的时候更快。可是这种全部都自己来的感觉很有成就感，然后也满足。当你们用看的取暖，我看一下现在到底几度啊？这里海拔其实没有很高哦，11度哦，要修哇！早晚温差有到12、13度哎，今天我真的是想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耶！我觉得我的火的粉得很好，你们看超旺的，真的是祝大家有看到这支片的人都2024年都旺旺旺好吗？像这个火一样 ，fire。我这个晚上可以说是焚火，还有吃，还有发呆，就这3件事。而且我发现我就这样子看着火，就晚上9点了呢，时间怎么过这么快啊？怎么这样一眨眼就9点了？来一眨。有吃开这个，我忘记是在泰国还是在越南买的咸蛋黄饼干。我对咸蛋黄的所有一切都非常的欲罢不能，无法自己克制不了。好了，闻不出来，哇，吃空气耶，有，蛮辣的哎。好吃哎，哇，这很好吃哎，我太晚开了，大概剩2、3根，我等下分完我就要去洗澡，粉的身体热热的，赶快去洗澡，洗个热水澡，然后就进睡觉 ，perfect。超大一口，大家看看我很消摊吧？听得到，吃不到。现在是晚上11点，然后想要去洗澡，可是好懒。白痴啊！我袜子只穿，我这洗完澡整个懵了。你们看我袜子只穿1只，是多着急要进去。第一次再来睡这个行军床。不要看它现在扁成这样，以为在行军哦，没有，它等下就蓬起来了，给它一点时间。有人这个时候打来了呢，他在我的那个联络人名字来，究竟是谁？存心要把我气死。안녕하세요。看起来你很像很轻松啊，那就不然就在那边1个礼拜哦。可是你过得蛮好的啊。那你过得 OK 吗？我旁边还有红酒哎，我在庆祝。跟大家说，回去就死定了。为什么？其他人早上起来都很漂亮，我起来长这样。算了，我果然是凡人。行军床很好睡耶，很有弹性，然后又有支撑。因为我之前有睡过支撑不好的，然后我的腰会不太舒服。怎么讲出来？好像我阿嬷一样，比较因为它是 XL 的，所以面比较宽，翻身的时候很有空间哦。昨天真的超冷，9度、10度，体感应该就更低，好冷哦！我已经是这样子。像一个美人鱼一样，可是如果睡这个不小心往下溜的时候，露出行军床的部位是冰的，我就是马上会直接醒来，要是拉起来的那一种。然后我还从家里带了一个毛毯，而且我全身都包得很紧嘛，但是就唯独我的头发是冰的。Hello， 是冰的。我真的觉得我把我的头发拿去泡茶，那一碗茶会变成冰的那种感觉。不得不说我的杰作。好，等一下。
结果我就物理性防风给大家看，我就把它塞在这个门这边，拉链拉紧，自制一个窗帘。你们看，反正什么人，我还是睡着了。早上现在10点20分，跟我记得10点半的闹钟差不多。早安，树荫，这样很漂亮。好，我很大哦。我的鸭饭人哦，不要动！你有什么话要说，你有权保持沉默。我现在要将你铐上手铐。现在我又很像马杀鸡师傅。请问最近有哪里酸痛了吗？然后最近肩颈有点紧哦。哎，瞬間又变成一个寿司店老板。哎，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你们想说怎么有人一早起来话就那么多？哦，不要。有舍必有得啦，必须有这个过程哇，才会有漂亮的画面，好舒服啊！等一下。我看到了，银主放的鸡蛋，应该是银主吧，应该没有别人的吧？早餐有蛋吃了，哇，还2颗，耶！单人露营的好处就是我可以一个人吃2颗鸡蛋，没有人跟我抢。那我刚刚说的有舍必有得的画面，来了，还是给它漂亮一下。够假白吧？啊，我还穿了白头。你好。没有，我2年前有来过。哦，有印象。有。真的？啊，有。哇，原来是你，有。你这样讲我就知道了。有。我现在用银主给我的鸡蛋来做早餐。我发现我这边的银钉被吹起来了。当然，银钉是我下不够紧了，下紧，来做一个蛋沙拉。耶，应该是有熟吧？没有熟，我就是早餐直接换菜单。什么？为什么我的蛋会变？可能我就摆在剥蛋吧，就用外能也要那样。好，剥好一颗，这一颗可以了吧？剥第一下就知道不妙。为什么我的蛋会这么支离破碎啊？我人生已经很破碎了，看到这个蛋我就放心了。你们是不是快看不下去了？告诉你们，连我也要看不下去。哎，有啦，有救回来了啦！有吗？有救！我的蛋怎么缺一角？不可能，我的蛋沙拉会是蛋壳口味的。你们看，又有人在钓鱼了。我也好想钓哦，可是我不会钓。好好的为自己做个早餐，然后跟平常一样，好好的生活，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睡觉。这个面包到底是怎样？中间是到底有没有给我切？它看起来有个裂缝，啊，怎么支离破碎啊？不小心有一点溏心蛋了。平常想要煮溏心蛋的时候不小心全熟，现在想要全熟的水煮蛋的时候，哎，不小心溏心蛋。哦，你们看上色了，赞哦！哦呼！完全快跟这个汤匙垃圾了。完成。汤。我的面包被我煎得脆脆的，表现非常优异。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？你们有看过一个影片，就是
有一只土拨鼠，它每天都会去那个农场偷吃那个农作物，然后而且它吃是它会跑到摄影机前面吃。哎，你们有看过那个影片吗？我现在就像那只土拨鼠，它很有表演欲，它应该是土拨鼠界的 YouTuber。这边有一只鸟，颜色超鲜艳的。好美哦！肚子那边是很像橘红色，然后头后面整个到尾巴那边上面都是很像黑色，很深蓝色，好像就只有附近只有它一只独秀，好可爱哦！谢谢他陪我吃早餐啊。干燥厕收，那可见大家知道平常下雨是因为谁的关系了吧？